大家好，这一节我们来看一下财务报告的设计。我们在汇报财务工作的时候，经常需要制作财务报告，但是长久以来，大家都有一个印象，好像都不是特别喜欢看这个财务报告因为比较晦涩难懂里面充满了这个大量的数据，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财务报告迷雾指数比较高就比较容易被人看晕啊。那么怎么才能让我们这个财务报告变得比较容易被人理解一看就懂，而且呢比较喜欢看呢而不是觉得就是一看就头疼那么呢，我们先看几个例子。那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呢是 KPMG，也就是四大会计师事务所之一他用 Power BI 做的一个报告这是它的首页上面有公司 logo。那后面呢就是第二页了这是他准备分析的一些指标。那上面呢这个有标题大家可以看到这一页是关于什么的分析好，我们再往下翻一页大家会发现呢，它的这些指标基本上都是用这种图表的形式来展示的。图表的优点呢，就是非常容易被人看懂也容易被人理解，给人留下的印象比较深刻也就是说，他用这样的方式来制作一个报告呢，信息传递的效率和效果都会非常好大家看这是关于工资 payroll 这一块的。那么它里边的这个指标呢，大家看到很多相关的指标都会被放在同一个页面上。我们把这样的一个页面呢，称之为一个仪表板或者仪表盘。这个仪表盘的概念就之前指的是汽车或者飞机前面驾驶舱前面那一块仪表板，上面有很多的仪表。那把这个概念移植到我们这个管理报告上来呢，它指的就是把很多的这种关键指标放在同一个页面上进行集中的展示这样做的好处是一目了然非常容易阅读一眼就能看到自己关注的所有的指标。所以呢，现在仪表板变得非常的流行，很多的报告都会使用仪表板这样的方式来制作。那这个方式呢，我们可以借鉴一下。如果我们把我们的财务报告做成仪表板的样式，那么之前我们遇到的一些问题财务报告它的一些缺点，那么就会解决。比如说我们之前可能会在财务报告里会出现大段的文字，那么整个报告看起来像是一个 Word 文档也就是 Word 版的财务报告。这样的一个报告呢，肯定是读起来是非常吃力的嗯，还有时候呢，我们这个报告里呢，充满了这样的各种各样的数据表密密麻麻的数据。这样也是非常难以看懂的因为这些数据呢量很多这个用户可能没有时间去仔细看，他还要去分析数据之间的关系所以看起来也是比较累。那么我们呢要尽量避免把我们的财务报告做成 Word 那种效果，或者是 Excel 数据表那种样式我们尽量以这种图表的形式来展示我们要分析的那些指标。这样的话呢，阅读者基本上就是简单的这样浏览一下，他就能看明白看明白。这样我们这个报告的这种效果就会大为提升。好，那这个是刚才我们看的是那个 KPMG 的我们再来看微软做的一个例子那么它呢是根据自己公司财务做的这个是财务表现有一些指标，比如说这个是大家看到它有一些关键的指标这个数据都是用比较大的字号就是非常少的数据量，然后呢进行一个很突出的显示，而不是密密麻麻的一大张数据表在那里这样有利于突出重点。然后第二页呢，就是关于收入和它的盈利能力的。那大家看到同样的就是这种关键的核心的数据都会用较大的字号显示出来包括这个趋势的变动这个今年的这个
收入和去年的 LY 就是 last year 去年的收入的一个对比啊，就是这个扫一眼就能看明白啊，这个今年增长更快。然后呢，这个是它的第3页，就是它的资本支出啊，资本计划。那我们看到它的整体回报率是10.02%，然后呢，我们还可以按年、按照地区或者是按照它的部门，然后来看这些资本支出啊都非常的这个就是看一眼就能抓取到最重要的信息啊。比如说这个按部门来看的话，它第一个部门啊就是这个资本支出最高，然后按地区来看呢，北美地区啊资本支出最高这样。还有一个呢，就是费用管理，其实也是一样的。这个比如说它的费用的一个同比变化一看就是费用在下降然后按照类别和不同的部门，然后来看这些费用的分布看看它的这种年度的增长率它的一个变动。所以大家看呢，如果我们的报告设计成仪表板的样式呢，那么效果会好很多呃，就是之前固有的那些问题呢都会消失。好，我们再看一个例子，这个呢是 SAP，也就是我们那个 ERP 厂商它也是用 Power BI 做的一个仪表板。那大家看到其实它们都是有共同点的都是把很多关键指标相关的指标放在同一个页面上展示。那这个呢是关于它的应收账款的account receivable。那大家看到呢，它其实采取的这种设计思路都是一样的，就是特别核心重要的数据用一个，其实这个叫卡片图了就是用一个比较大的数字显示，这样的话有利于突出这个重要数据。然后其他的呢，主要是图表非常的直观，能够看出这数据变动的趋势它的结构以及它们之间的关系这都比较容易这个看出来。好，那么这个如果说大家可能觉得这个里边好像缺少文字信息那如果我需要这个一些文字解释注释那怎么办呢？其实种像这种图表，包括在 Excel 里做这种仪表板都是可以的。那我们可以完全可以在这个根据需要放一段文字在这里注释用的。那大家看，这是戴尔公司做的给自己公司做的一个仪表板。那大家看到呢，这里边是当然仍然是以图表为主，但是如果我们需要的话，还是可以放很多文字上去的。比如说这里它的文字也不少还可以有滚动条往下滚动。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设计我们仪表板的一个思路，就是制作我们这个财务报告的一个思路就是最终呢，让我们的这个财务报告呢图文并茂，而且呢，主要是以图表这样非常直观容易理解的方式来制作这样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效果。那我们制作这个财务报告制作这种仪表板可以使用的工具呢，我们其实是选择还是挺多的我们既可以在这种 Excel 里直接制作就可以Excel 完全可以做出我们刚才看的所有这些样式的报告也可以呢用这个可视化的工具我们后面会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那个 Power BI 它是一个商业智能也是数据可视化分析的一个工具。那么它可以很轻松的就是做出这个各种各样的这种可视的这种分析效果。像刚才我们看的这些报告都是用 Power BI 做的那么我们也可以使用 Power View。Power View 是什么呢？是 Excel 里的一个 BI 插件它也是一个专业的这个数据可视化分析的一个工具那么它的优点呢，就是在 Excel 内部就可以使用这种动态交互式的，就是做这种动态交互式的仪表板那么它其实和这个 Power BI 里边的这种可视化制作是非常像的，因为他们的技术底层都是一样的。那么 Power BI 其实就来自这个它的可视化部分就来自于这个 Power View 的技术。也就是说，这个 Power View 是 Power BI 的一种可视化方面一种早期形态那么后面呢，我们会给大家分别介绍一下这几种方式让大家都有所了解。
Power BI 它的优势就是说它技术比较新啊，然后也比较强大，那可视化方面视觉效果也非常的漂亮，大家刚才看到了啊，就是我们看到这些全是 Power BI 做的。那么 Excel 的好处呢，就是我们不需要借助任何其他工具啊，就在我们熟悉的界面上就可以做这个东西。那 Power View 呢也是啊，它本身就在 Excel 里边啊，只不过呢，它对这个 Excel 的版本有所要求啊，它需要 Excel 2013这个版本啊，或者2016这两个版本可以使用 Power View。所以如果大家使用的是 Power 这个 Excel 2010或者更早的版本，那可能就用不了这个 Power View 啊，不过也没关系啊，我们可以使用 Power BI。好了，关于这个我们这个财务报告的这个设计啊，我们给大家简单介绍了一下设计思路啊，一些可以参考的这种报告的样式啊，主要是仪表板以及我们可以使用的工具。那么下面开始呢，我们就准备给大家演示这个具体的制作了。好，这一节呢我们就看到这里。